月四号美国独立日，湾区多地举行庆祝游行，唔少华人都参与其中。嚟自东湾嘅台山同乡会一行几十人都积极参加东湾独立日游行，佢哋手举美中两国国旗，走喺游行队伍中，唔单止带来舞狮表演，仲有精彩嘅腰鼓队击鼓欢庆。台山同乡会表示，参加游行希望代表美国华人融入本地主流，亦都期待美中关系更加友好。